鱼你还没有抓身体。你刚刚讲的，现在我不敢。它就不会咬你，它你没有夹。我就跟你说，你又不是跟我抓一点夹腿给你。我的。才抓到它就知道。知道。不会咬你啊！那你走，你要就那你走的。我想不知道走到哪里，咬我，它咬我。那你不咬它，你抓住我了。你多久我就看了。对啊。对啊，所以你就这样做就好了。